杨子再次与关晓彤同框，特意穿上恨天高对待，却还是比他矮了半头。杨子的运气却好像不怎么好，最近他再次遇到了比自己高比自己瘦的关晓彤，为此杨子还特意穿上了恨天高对待，哪知道在生图的镜头下还是比对方矮了半个头。从画面上能够看到，杨子跟关晓彤还有易烊千玺同框，穿着一件绿色的上衣和白色百褶裙，有种小成熟的感觉。杨子的恨天高连易烊千玺看了都有点惊呆了，一直在盯着他的鞋子看。不过关晓彤倒是挺低调的，只是穿了双一点点跟的鞋子，不过还是比杨子高了一点。看来身高就是杨子永远的伤啊，我们只能祈祷杨子下一次不要再跟关晓彤同框了，毕竟身高太压制了。